343合适合，几千块钱的摩托车卖不脱。如果说你喜欢 H2或者是保雕，但是预算不够怎么办？可以看一下我身边这2台二手精品车，手续齐全，有牌有证，全国可上路。我身边这台保雕双2是21年的7月份上牌，行驶了110公里的准新车，发动机搭载一颗双缸水冷400cc 发动机，斜口 HC 排气。来听下声浪。这边这台国产 H2是21年的2月份上牌，行驶了7200公里，全国可上路。来听下声浪，同样是400cc 双缸水冷电喷发动机。怎么样，老铁们？这2台车会是您的菜吗？有喜欢的老铁，晚上8点半来我的直播间。